马超，喂，马超，我的麦爆吗？你怎么应该是最幸福的吧，不仅有音乐原计划盛典两首歌，还有王者荣耀共创业就更不用说了。周深的表现堪称完美，参加的每个环节都很有趣，唱了两首歌都好听，奇迹时刻活泼可爱，一路生花，到处鲜花盛开，舞台都很棒。昨晚王者荣耀共创之夜先是70分钟的游戏表演赛，虽然小编不玩游戏，但是丝毫不影响看深深。这里是又可爱又萌还有点小酷帅的深深。接着是见证闪现的魔术周深唱跳奇迹时刻，和砥砺前行无畏向前的一路生花，当然还有主持以及主持团的合唱。只是合唱环节周深好像又被闭麦了，没办法，上周深实力那么强呢，不然又要出现去年千灯之约的名场面了。大家好，我闪现来这里跟你见面啦。I'm sure.
上给周深忙的，要打游戏，要主持，要唱歌，还要变魔术，下班了赶紧跑，被滕中介一把抓住，滕哥慢着点，这孩子，哈哈。然后就是同一时间段播出的音乐原计划年度盛典，周深和周笔畅全新演绎孤独音乐家，以两个孤独音乐家却隔空陪伴的方式对这个世界献上了治愈的良药。另外和薛之谦首次同台合唱了只字不提，周深发博感谢薛之谦，说弥补了第一期的遗憾，而薛之谦也发博回复周深说下次我写你来唱，而薛之谦也发博回复周深说下次我写你唱，来个唱片合作就真的没有遗憾了，爱你哦。我觉得薛老师给我很大的一个惊喜，或者是以前没有发现的，就是你在作为音乐人或是歌手的时候，跟你在就台底下随便聊天的时候完全像是两个人。你就发现下面聊天的时候薛老师就是啊，怎么就是我第一期的那个评价嘛，又有病又有才，但是一到音乐人或者是歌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薛老师他会变得很紧张，就真的我觉得是从前辈老师身上会去感受到对舞台的在意，也是在告诉我怎么去好好的继续留在这个舞台上。我觉得在这个节目当中这是我感受最多的。哎呀，惭愧了惭愧了，谢谢先生，谢谢谢谢。我告诉你，我真的好久没有遇到这么能一起做综艺开心的搭子了。哦，你什么话都接得住，好厉害的，真的是。哦，而且你的歌声又如此的轰鸣。那在所有人当中你最喜欢和谁聊天？你不假思索。后面我觉得深深的声音给我很惊讶，因为我其实之前也真的没跟你合作过。对，完全没有。第一次听你唱的时候我整个人吓到那边，我就用两个字来形容，就是海妖。啊，就是会抓住别人的注意力，就是特别的开心的遇到你，而且还玩得这么开心，我真的没想到。哎呀，希望我们第二季的时候都在，好吧。音乐原计划节目中，周深除了两首歌的舞台，中间还有两段跟薛之谦的对话，内容也很触动人。一段是只字不提舞台结束后的表达，两个人都很真诚地夸奖对方，确实很喜欢他们一起的节目，搞笑又幽默。还有一段是在后台，两个人都很有共鸣。周深说知道做音乐的人不容易，所以后面几期都不太敢去房间去聊，去了房间最后没有选择，怕伤他们的心。周深真的特别有共鸣，也特别会为别人考虑，很感动。音乐原计划是原创音乐、原创音乐人和知名歌手共创的一个音乐综艺节目，第一季舞台以落下帷幕，小编真心希望有第二季，并且周深能继续参加，可以和更多的歌手合作，认识更多的原创音乐人，唱更多的歌，还玩得很开心，更没有室外综艺的劳累，大家觉得呢？你怎么想的？神经病！第一次来这个节目呢，我好高，我要吊死，真的。你是给自己那个心理暗示吧？好难哦。怪那个人，写歌那人。真从来没跟他合唱过，然后也见识到了他唱歌的能力，那确实是一个非常厉害的、非常厉害的一个唱歌的家伙。那浩南说一下，就这段能不能就是唱一些和声，那个换一下人称，每天都在我耳机里面，就可能就只有人称换一下。OK， 这个地方我改的是灵感改成温暖，哦，是因为灵感。OK， 好，这里我可能更以歌手角度，这里是歌迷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当然可以，你就可接受吗？当然可以。哆来咪发嗦，不要太烦恼，再一次当大人，你就做得很好。音乐是全世界的良药。哇，我之前我有想过抖抖搜搜，是不是？对，真的，能够抖抖搜搜，因为它就有那种就简单，然后像童谣一样的东西，我觉得就很有两个隔空的孤独，也许不会相遇，但是在陪伴。最后，然后也想要在这首歌里面加的，跟深深第一次彩排的时候，然后突然听到他哼出这个旋律的时候，就那一瞬间有一种那个心灵相通的感觉吧。又因为深深对于这首歌的想法，